这样生房。春天的野菜呢，都有搜刮沉寒、排污泄浊的作用，那能把积压在身体里面一个冬天的各种毒素排出来。第一种鱼腥草，它是天然的抗生素，可以调理很多炎症。第二呢，就是马齿苋，特别擅长清热利湿。马齿苋对于五脏六腑呢都有好处，所以啊叫做五行草。还有另外一个美誉，长寿草。那其实马齿苋最大的作用呢，就是清热利湿。湿热导致的湿疹、荨麻疹、腹泻、白带多、发黄、尿道炎都可以调理。第三种呢，就是荠菜。脾胃不好的人想吃野菜，荠菜是首选。荠菜还有止血的作用，小孩子不是经常流鼻血吗？经常啊吃点荠菜，可以预防又可以治疗。荠菜对于痰湿导致的高血压也有好处。第四呢，蒲公英，它是野菜中的灰姑娘。蒲公英是扑灭胃火的一等一的高手，被医家称之为泻胃火之圣药。蒲公英呢是治疗乳痈的良药。哺乳期妇女呢可能会发生乳痈、乳房有肿块、红肿、排乳不畅，甚至化脓、疼痛难忍，蒲公英呢轻轻松松啊就可以改善症状。蒲公英呢对眼睛也有好处，眼睛发红呢可以煮一点蒲公英水喝。好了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如果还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在留言区告诉我，同时别忘了关注我。好看。